第2章，尼摩船长的新建议。2月28日中午，鹦鹉螺号再次浮出水面，此时位于北纬9度4分，在西边大约8英里处，我们看到了陆地。我首先看到的是一些海拔约2000英尺的山峰聚集在一起，形状奇特。确定位置后，我回到客厅，在地图上标出我们的位置后，我明白了，我们正对着西兰岛，这颗悬挂在印度半岛下端的美丽珍珠。我到图书馆去寻找一些关于这个岛屿的书籍，它是地球上最富饶的岛屿之一。我找到了一本由 H.C. 希尔爵士撰写的，名为《西兰与僧伽罗人》的书。回到客厅，我首先记下了西兰的坐标，古代曾用各种不同的名字称呼它。它位于北纬5度55分至9度49分，格林威治子午线以东经79度42分至82度40分之间。它的长度为275英里，最大宽度为150英里，周长为900英里，面积为24480平方英里，也就是说，比爱尔兰略小一些。尼摩船长和他的大副这时走了进来。船长看了一眼海图，然后转向我说：“西兰岛是一片以珍珠渔场而闻名的地方。阿隆纳斯先生，你想去参观一下吗？”“当然，船长。”“很好，这再容易不过了。只不过我们只能看到渔场，却见不到渔民。今年的捕捞季节还没有开始。没关系。我会下令靠近马纳尔湾，我们晚上就能到达那里。”船长对他的大副说了几句话，大副立刻离开了。很快，鹦鹉螺号再次下潜，压力计显示它保持在水下30英尺的深度。我在海图上寻找马纳尔湾，我在西兰西北海岸的北纬9度线上找到了它。它是由马纳尔小岛一条细长的陆地形成的，要到达那里，必须沿着西兰的整个西海岸航行。教授，尼摩船长对我说，在孟加拉湾、印度洋、中国海和日本海、南美洲海域、巴拿马湾和加利福尼亚湾都有珍珠捕捞，但西兰的捕捞效果最好。我们确实来得早了一点。渔民们只在3月份才聚集在马纳尔湾，在那里，他们的300艘船会在30天内进行这种利润丰厚的海洋宝藏开采。每艘船有10名划桨手和10名采珠工。采珠工分成2组，轮流潜到12米深处，他们脚上夹着一块沉重的石头，石头用绳子系在船上。现在还在使用这种原始的方法吗？是的，尼摩船长回答说，尽管这些渔场属于英国人，世界上最勤劳的民族，他们在1802年通过亚眠条约获得了这些渔场。在我看来，像您使用的这种潜水服，在这样的作业中会非常有用。是的，因为那些可怜的渔民不能在水下待太久。英国人珀西瓦尔在他的西兰游记中提到过一个非洲黑人，他能在水下待5分钟才浮出水面，但我认为这不太可能。我知道有些潜水员能待到57秒，技术最好的甚至能待到87秒，但这些都是特例，而且一旦回到船上，那些不幸的人就会鼻孔和耳朵流血。我认为渔民平均能待30秒。在这期间，他们会手忙脚乱地把所有能撬下来的珍珠贝塞进一个小网兜里。但这些渔民通常活不长，他们的视力会下降，眼睛会的溃疡，身上会长疮，甚至常常在海底中风。是的，这真是一个悲惨的职业，仅仅是为了满足某些人的奇思怪想。但是，船长，请告诉我，一艘船一天能捕捞多少珍珠贝？大约4万到5万个。甚至有人说，在1814年，当英国政府开始自己捕捞时，他们的潜水员在20天的工作中
捕获了7700万个珍珠贝。至少渔民的报酬很高，对吗？别这么想，教授，在巴拿马，他们一周只赚$1，大多数时候，他们每找到一个含有珍珠的牡蛎，才能赚1个索尔。而他们捕捞上来的牡蛎中有多少是空的啊？才1个索尔，给那些让老板发财的穷人，这也太可恨了。那么，教授，您和您的同伴将参观马纳尔沙洲。如果我们偶然遇到一些早到的渔民，我们就能看到他们作业的情景。一言为定，船长。对了，阿隆纳斯先生，我希望您不要害怕鲨鱼。鲨鱼？这个问题，在我看来，至少是多余的。那么，我得承认，我对这种鱼不太熟悉。我们其他人很熟悉。尼摩船长回答说，时间久了，你也会熟悉的。而且，我们会携带武器，路上或许还能猎捕几条鲨鱼。这是一项有趣的狩猎。那么，教授，明天一早见。说完这句话，尼摩船长用一种漫不经心的语气离开了客厅。如果有人邀请你去瑞士山区猎熊，你会说，很好，明天我们就去猎熊。如果有人邀请你去阿特拉斯平原猎狮，或去印度丛林猎虎，你会说，啊，看来我们要去猎虎或猎狮了。但如果有人邀请你去鲨鱼的自然栖息地猎杀，也许你会要求考虑一下，再接受邀请。至于我不得不用手擦了擦额头，上面渗出几滴冷汗。让我们好好想想，我对自己说，慢慢来。像我们在克雷斯波岛那样，在水下森林里猎捕水獭，那还行，但是在海底行走，几乎肯定会遇到鲨鱼，这就完全不同了。我知道在某些地区，尤其是在安达曼群岛，黑人们毫不犹豫地攻击鲨鱼，但我也知道，许多与那些强大动物搏斗的人都没能活着回来。而且，我不是黑人，即使我认为稍有犹豫也是情有可原的。于是我开始梦见鲨鱼，想着那些长满多排牙齿，能把人撕成2半的血盆大口。我已经感到腰部隐隐作痛，而且我无法理解尼摩船长在发出那令人遗憾的邀请时所表现出的那种漫不经心。这听起来就好像是去森林里猎捕几只无害的狐狸一样。好吧，我想，孔塞伊肯定不想来，这样我就不用陪船长了。至于内德兰德，我承认我对他的理智不太确定。无论危险有多大，对他的好斗性格总是有某种吸引力。我回到希尔爵士的书前，但只是心不在焉地翻阅着。我在字里行间看到一张可怕的张开的大嘴。这时，孔塞伊和加拿大人走了进来，神色平静，甚至有些愉快。他们不知道等待他们的是什么。哎呀，教授，内德兰德说，您的尼摩船长，愿魔鬼带走他，刚刚向我们提出了一个友好的建议。啊，那么你们已经知道了。如果先生不介意的话，孔塞伊回答说，鹦鹉螺号的船长邀请我们明天和先生一起参观西兰那些壮丽的珍珠渔场。他非常有礼貌，举止像一位真正的绅士。他没跟你们说别的吗？没有，加拿大人回答说，只是说他已经和您谈过这次小小的散步了。是的，他没有告诉你们任何关于的细节吗？没有，博物学家先生，您会和我们一起去，对吗？当然，我看得出来，兰德朋友，你对这个越来越感兴趣了。是的，这很奇怪，非常奇怪。也许很危险，我暗示道。危险？
仅仅是在一片牡蛎滩上散步。显然，尼摩船长认为没有必要用鲨鱼的想法来暗示我的同伴们。我不安地看着他们，好像他们已经少了某个肢体。我应该提醒他们吗？是的，毫无疑问，但我不知道该怎么做。先生，能告诉我们一些关于采珠的事情吗？孔赛伊问道。关于捕捞本身，还是关于可能发生的意外？关于捕捞，加拿大人回答说，在深入之前，最好先了解一下地形。好吧，朋友们，请坐下，我将把我刚从英国人希尔那里学到的一切告诉你们。内德和孔赛伊坐在长沙发上，加拿大人首先问我：先生，什么是珍珠？内德朋友，对于诗人来说，珍珠是海洋的眼泪；对于东方人来说，是一滴凝固的露珠；对于女性来说，是一种长圆形、具有玻璃光泽和珍珠母质地的珠宝，戴在手指上、脖子上或耳朵上。对于化学家来说，是磷酸钙和碳酸钙以及少量胶质的混合物。最后，对于博物学家来说，它仅仅是某些双壳类动物产生珍珠母的器官的一种病态分泌物。软体动物们无头纲，有壳目，孔赛伊说。完全正确，聪明的孔赛伊。那么，在有壳类动物中，彩虹色的鲍鱼、海扇、砗磲、江瑶，总之，所有分泌珍珠母的动物，也就是那些在其贝壳内部形成蓝色、紫色或白色物质的动物，都可能产生珍珠。贻贝也可以吗？加拿大人问道。是的，苏格兰、威尔士、爱尔兰、萨克森、波西米亚和法国一些河流中的贻贝。哎呀，以后可得注意了。但是最能分泌珍珠的软体动物是珍珠贝及珠母贝。珍珠只不过是一种球形的珍珠质凝结物，要么附着在牡蛎壳上，要么嵌入动物的褶皱之间。在贝壳上，珍珠是附着的；在肉里，珍珠是自由活动的。但它的核心总是一个坚硬的小物体，可能是一个未受精的卵，也可能是一粒沙子。珍珠质会在几年内一层层地同心地包裹在它周围。一个牡蛎里可以有很多珍珠吗？孔赛伊问道。是的，孩子，有些珠母贝简直就是珠宝盒。甚至有人说过，虽然我对此表示怀疑，有一个牡蛎里至少有150条鲨鱼。鲨鱼？内德兰德惊呼道。我说的是鲨鱼吗？我立刻回答说，我想说的是150颗珍珠。鲨鱼那根本说不通。确实如此，孔赛伊说。那么先生现在能解释一下如何提取珍珠吗？有很多种方法。通常，当珍珠附着在贝壳上时，渔民会用钳子把它们撬下来。但最常见的方法是把珠母贝摊在覆盖着岸边的席子上，这样它们会在露天死去，10天后就会达到适当的腐烂程度。然后把它们浸泡在盛满海水的大容器里，再打开清洗。这时，分拣工的双重工作就开始了。他们首先分离出商业上称为纯银、刺白和刺黑的珍珠母薄片，这些薄片会装在125到150公斤的箱子里运送。然后他们取出牡蛎的软体组织，煮沸并过筛，以提取其中最小的珍珠。珍珠的价格取决于它的大小吗？孔赛伊问道。不仅如此，还取决于它的形状、它的水头，也就是它的颜色，以及它的珠光，也就是那种让它看起来如此美丽的红彩光泽。最美丽的珍珠被称为处女珠或完美珠，它们在软体动物的组织中单独形成。它们是白色的，通常不透明，
但有时具有蛋白石般的透明度，并且通常是球形或梨形的。它们被用作吊坠，并且由于是最有价值的，所以按颗出售。其他的珍珠附着在牡蛎壳上，由于形状不规则，所以按重量出售。最后，在较低的等级中，是那些被称为小米珠的小珍珠，它们按量出售，主要用于教堂事务的刺绣。但是，根据珍珠的大小来分离它们的工作一定很漫长而困难。加拿大人说：“不，我的朋友，这项工作是通过11个孔数不同的筛子或滤网完成的。留在有20到24个孔的筛子上的珍珠是一等品，那些不能通过有100到800个孔的滤网的珍珠是二等品。最后，那些需要用有900到1000个孔的筛子才能筛出的珍珠就是小米珠。”真巧妙，孔塞伊说：“我明白了，珍珠的分割和分类是机械化进行的。先生，能告诉我们朱姆贝沙州的开采能带来多少收益吗？如果我们参考希尔的书，西兰的渔场每年可以租出300万条鲨鱼。”法郎，孔塞伊说。是的，法郎，300万法郎。我继续说，但我认为这些渔场的产量不如以前了。美国那边的渔场也是如此。查理五世时期产量曾达到400万法郎，现在减少了2/3。总而言之，可以估计珍珠开采的总收益为900万法郎。但是据说有些著名的珍珠卖出了很高的价格。孔塞伊说。是的，据说凯撒曾送给塞尔维利亚一颗价值相当于我们12万法郎的珍珠。我甚至听说古代有位女士用醋喝珍珠。加拿大人说。克利奥帕特拉，孔塞伊回答说。那味道一定糟透了，内德兰德补充道。糟透了，孔塞伊回答说，但是一杯醋卖15000法郎也不算差。我很遗憾没有娶那位女士。加拿大人说，他挥舞着手臂，样子有点吓人。内德兰德，克利奥帕特拉的丈夫。孔塞伊惊呼道。我差一点就结婚了，孔塞伊。加拿大人非常严肃地回答说，事情没成，也不是我的错。我甚至给我的未婚妻凯特·坦德买了一条珍珠项链，她后来嫁给了别人。好吧，那条项链只花了我$1半，但是相信我，教授，组成它的珍珠绝对过不了24个孔的筛子。我亲爱的内德，我笑着回答说，那是人造珍珠，只是里面涂了东方精华的玻璃小球。但是那种东方精华一定很贵吧？加拿大人说。一点也不贵，它只不过是从一种叫亚罗鱼的鱼鳞中提取的银色物质，在水中提取后保存在氨水中，它没什么价值。也许这就是凯特·坦德嫁给别人的原因。内德兰德哲学地回答道。回到那些价值连城的珍珠，我说，我不认为有哪位君主拥有过比尼摩船长那颗更好的珍珠。这颗，孔塞伊说，指着陈列在玻璃柜里的那件华丽珠宝。我确信我没有估错，它的价值至少有200万法郎。孔塞伊迅速说道。是的，它200万法郎，而且我敢肯定，船长得到它并没有费多大力气。谁知道明天我们散步的时候会不会找到一颗类似的呢？内德兰德说。呸！孔塞伊回答说。为什么不呢？在鹦鹉螺号上，那些100万对我们有什么用？在船上没用，内德兰德说，但在别的地方。啊，在别的地方！孔塞伊惊呼道，摇了摇头。
内德兰德说的对，我说，如果我们带着一颗价值几百万的珍珠回到欧洲或美洲，那至少会给我们的冒险故事增加可信度和高昂的价值。我当然相信，加拿大人说。采珠危险吗？孔塞伊总是回到事情的指导性方面。不，特别是如果采取某些预防措施的话。这个行当有什么风险？内德兰德说，喝几口咸水。你说对了，内德。对了，我说，模仿着尼摩船长漫不经心的语气，你害怕鲨鱼吗？我，一个专业的鱼叉手，我的工作就是戏弄它们。这可不是用鱼叉插住它们，把它们拖上船桥，用斧头砍掉它们的尾巴，剖开它们的肚子，掏出它们的心脏，然后扔进海里。那么，这是？是的，正是如此。在水里。在水里。好吧，用一把好鱼叉。你知道鲨鱼构造很差，它们必须翻过身来才能咬到你。与此同时，内德兰德说咬到你的方式让人不寒而栗。那你呢，孔塞伊？你怎么看待那些鲨鱼？我会对先生坦白说，早就该这样了。我想，如果先生要面对鲨鱼，我看不出他忠实的仆人为什么不应该陪伴他。